两天来了一辆小松四五零的，一直没时间拍，今天拍一下。2013年的哈，工作时长3000，小松四五零杠八，机号是71193的。很亮的机器，什么都没有换过。修整呢，也只是在香港那边基本的保养。我得上去。看一下，上次我发了一个视频呢。有一些朋友就说这外面的机器啊颜色泽分明，其实人家岛国那边每年年检的时候他们会为了年检要做一下漆，但这个机是到我们这边来，在香港从来都没有什么都没有做过的。上去，一看，液压泵，所以看车最重要的就是看这液压泵啊，发动机啊，这个车千万不要跟我说